爱耍就去爱，爱要说出来，无论快乐悲哀，时间不再来，青春不在意，但至少曾经存在意，所以要趁现在来得及说爱意。爱啥都去爱，爱讲出来，无论快乐悲哀，时间袂过来，青春不在，但至少曾经存在，所以爱趁现在，爱会讲爱。